图形的折叠。Hello， 屏幕前的宝贝们，大家好，石老师又和我们小朋友见面了。今天这一节课呀，我们一起来学习有关于图形折叠的知识。可以说是我们小朋友第一次啊接触到有关于几何的知识。今天呢，这一节课当中，闹闹和悠悠呀将要到图形王国去了。在那儿会发生什么样有趣的事情呢？我们一块儿去瞧一瞧吧。课前活动，制找数字。屏幕前聪明的小朋友，你赶紧帮助小猪、小猴、大象和小马在图形中找一找数字吧。话说，刚进入到这个图形王国当中呀，有一些小动物遇到了困难，我们一块儿来帮一帮他们。同学们，这一道题你找好了吗？跟着乐乐老师，我们一起来找一找，好不好？哎，注意了，既然你要想找到数字，注意这当中的一些图形，咱们得认识吧。比如说，我想问问屏幕前聪明的你，请问这是什么形呀？圆形，非常好。再来，这个呢，方方正正的，这个是正方形，对吗？再看这个，注意了，相信我们小朋友应该都不陌生，这个应该是长方形，对不对？ OK， 那我们先来帮谁呀？ OK， 先来帮小猪来找一找好吗？小猪说，我找的数字只在正方形内。什么意思？那个数字呀只在这个正方形里面。咱看看，注意正方形里面我们会发现有几个呀？哎呦，一共是有四个呢，但是人家说了一个纸字，所以我知道，那么小猪要找的应该是数字几呢？答案哒哒哒哒，怎么样啊？数字五找到了，对不对？所以第一个他找的应该是数字五啦。我们继续，下面我们来帮助大象找一找好吗？大象怎么说的？我找的数字啊在长方形内。哎，长方形内，目光聚集在这里面，有可能是这四个当中的一个哟。再看，他说了，也在圆内。同学们，又在长方形内，哎，又在这圆内，有可能是一，还有可能是几呀？三，对吗？非常好，但不在正方形内。注意了，赶紧把谁排除了？哎，注意，把这个依旧给排除了吧。所以我知道这大象找的是谁呀？你看看，满足题目要求的应该是三这个数字，好不好？ OK， 继续来看。哎，这一边啊，下面该到小马了，来看看。我找的数字呀在长方形内，看看。也在正方形内，注意了。哦，我知道，有可能是一或者二吧，对吗？再来，他说了，但不在圆内，看看吧，不在圆内，那这里面自然就把一给排除掉了，所以我们知道小马找的数字应该是几，告诉我，二，非常棒，这个地方是二。好，我们继续往下走，看一看我们的这个小猴啊，有点像猩猩。我找的数字呀在长方形内，看看，也在圆和正方形内。我们得找找啊，既在这个长方形内，也在圆内，它还得怎么样？在正方形内。所以目光聚集到了谁呀？当然是一，没问题了吧？哎，那我就清楚了。哦，你找的应该是一。所以呀，这一道小题他们分别找的应该是五三下面二一，怎么样？屏幕前的宝贝们，这一道题你做对了吗？好了，注意，正确答案是这个样子的。哎，今天这一节课呀，我们将会认识好多好多的图形，宝贝们，你们都准备好了吗？
在上新课之前，乐乐老师啊还有一个小小的要求，请我们小朋友赶紧去搜寻一下你家里的每一个角落，注意了，准备一张正方形的纸以及一张长方形的纸，好不好？哎，我等一会儿你，如果你都准备好了的话，那么马上进入咱们今天新课的学习吧。